我那头那行也八大哦。当时第一个人来了。你哦，来大了知道我些多的。从居民提供的视频和照片看，掉落的空调外机有明显的破损，地面上还有连带一起掉下来的花盆。装个空调竟然惹出了这么大动静，户主杨女士也吓得不轻。到现在血液还有100了，吓人，这是吓人的。杨女士说，这台空调是她在网上花2900元购买的，购物平台指派了一名安装师傅来安装。师傅在安装时一不小心，外机就脱手掉下去了。就刚刚过上去的时候，可能就这个包完了，完了，不了都掉下来了，掉下来嘛，刚刚掉上花架子上面嘣都掉落来的。空调安装师傅表示，杨女士家的防盗窗有些老化，所以她没有站稳，才出现了脱手的失误。现在的话，给它进行一个怎么样的处理啊？给它换货换新，换一个新的吧。换新处理掉。大概多少时间能弄好？ 3天左右。